今天是1月23号，2016终于雪停了，天气好了，家家户户都在清雪，让车子跟人都可以出去。我们已经被关了2天了，那现在路完全都封锁了，没有办法出去。那每一家都是开始在清雪。把雪铲出来，铲出一条生路哈。Michael 跟刘辉龙都在忙着。我们隔壁家的太太现在开始有生产的症状，现在先生在担心怎么样把太太送到医院去啊！你看那么高的雪。到时候我们可能也都要互相帮忙了哈，每一家每一户都在清雪了哈。这个是雪很漂亮，可是事后的工作真的是很多。Alright， 就是这样子。那现在清的雪大概有像我人那么高，哈。Oh, it has to be going slowly, huh?